这是一部看了会让人血压飙升的冷门悬疑惊悚佳作，全片没有一个认识的演员，却用最简单的手法渲染出了最细思极恐的氛围，能全程睁着眼睛看完的，绝对都是敢夜闯乱葬岗的猛男。在韩国，婴儿诞生后的21天内被称为3-7日，期间要在门框上绑一根禁绳，防止外人入侵，并且还要遵守各种禁忌，以确保婴儿平安。几天前，强哥的妻子就刚刚为他生下一个女儿。这天晚上，他起来上厕所的时候，却看到妻子正蹲在冰箱前寻找食物。强哥询问后得知，妻子是想吃苹果了。强哥迷迷糊糊地看向妻子的肚子，很明显她还怀着孕，也不知道他是记忆错乱了还是咋回事。当时还以为老婆刚给他生了女儿才是一场梦，就着急忙慌地出去给妻子买苹果了。这大半夜的，强哥跑了好几个街区，才在一家便利店买到了苹果。回到家后，他就大喊道：“没等回应，他就迫不及待地切开了一个苹果，却发现竟然是坏掉的黑心苹果。这时，另一个女人从卧室走了出来。强哥这才如梦初醒，眼前的小慧才是他的妻子，而刚才在冰箱前见到的怀孕女人是他的前女友。看着一脸懵逼的强哥，小慧也没有多问，随手拿起半个苹果就回房照看女儿了。而强哥看着一桌子的黑心苹果，不知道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第二天，强哥照常去上班，孩子出生后一直是岳母在帮忙照顾，但家里忽然有事，岳母要先回去几天，强哥没空，只好叫怀孕的大姨子去送。大姨子就住在对门，可思想封建的老人一直不让她进门，在他眼里，这个嫁出去的大女儿也算是个外人。岳母走后，强哥比平时更加忙碌，除了上班还要贴心的照顾妻子。这天，他忽然收到了一条讣告信息，前女友死了，而死亡日期正是女儿出生的前一天。这条信息还是由前女友的号码发来的。强哥一脸的为难，不知该不该去。小慧察觉到了强哥的异样，便问他怎么回事。得知有人去世，他立马让强哥不要去，因为3-7日期间家人是禁止参加葬礼的，而是叮嘱强哥包个白包就好了。强哥没有说话。当晚，大姨子和姐夫来家里做客，岳母不在，这两对家庭便不再理会那些迷信的禁忌，愉快地吃起了烧烤。大姐一边吃一边还抱怨着妈妈是个老封建，可小慧却不是很赞同。她虽然没有母亲那样顽固，但多少还是有点相信的，还告诉几人，妈妈说她小时候3-7日的时候，爸爸偷偷去参加葬礼，结果没多久家里就遭了小偷，幸好妈妈及时设法改运，才没有发生更严重的事情。很明显，这些话都是说给强哥听的。当着大姨子和姐夫的面，强哥也没有说什么，而是继续切苹果给大家吃。可刚切一个就发现又是黑心的，这又让他想起了那晚在冰箱前看到的前女友。于是等大姨子和姐夫走后，他就不顾妻子的阻拦，执意去参加前女友的吊唁仪式。可在仪式上，他竟见到了一个和前女友长得一模一样的女人，她叫小美，是前女友的双胞胎妹妹。强哥从没听前女友提起过小美，他不可思议地看着眼前的女人，哪怕是双胞胎也不至于这么像吧？就连那习惯性的眨眼都如出一辙。不仅是强哥，其他几个同学也感觉十分的诧异，因为两人几乎看不出任何区别。强哥和老同学有意无意的瞎聊着，殊不知家里却出现了点状况。首先是孩子的奶瓶不小心被烫坏，然后挂在门框上的禁绳也莫名其妙的掉在了地上。这个男人在前女友的葬礼上第一次见到了前女友的双胞胎妹妹，两人几乎看不出任何差别。强哥甚至怀疑这个妹妹就是前女友，而这场葬礼也是前女友的一场阴谋。可看着形形色色的人都来进行吊唁，他又感觉可能是自己想多了。吊唁结束后，妹妹小美把强哥单独的留了下来，说自己知道强哥和姐姐的所有事情，因为双胞胎之间没有秘密，还说双胞胎之间是有心灵感应的。强哥听后明显有些不知所措，可接着小美又说道：“你们两人从大学就开始恋爱，长达6年的爱情长跑，怎么说散就散了呢？而且姐姐1年前不是怀上了你的孩子了吗？你说你不喜欢孩子，后来姐姐就莫名其妙的流产了，再后来你们就分手了。可如今才刚刚过了1年，你怎么又和别的女人结婚生子了呢？”小美质问强哥当初为什么要和姐姐分手，可强哥却没有任何解释，而是说天色已晚，有机会再细说吧，然后就起身回家了。可刚回到楼下，却在口袋里摸到了一把红豆，看来是妻子早就知道他要去葬礼，偷偷放在口袋里辟邪的。来到家门口时，又发现门前放了一碗盐，明显是妻子让他用来撒在身上清除煞气的。可强哥根本不信这一套，直接开门进去了。可一进门就听妻子说女儿发烧了，还把一切都怪在强哥的头上，直接把他推到门口，用盐清除煞气。可这还不够，妻子还要求他马上出去改运，让他去人多的地方待上一段时间，因为人越多阳气越旺，越能冲散他身上的煞气。这些都好办，可最后还让他去偷别人的东西，将厄运转到别人头上。这对强哥而言有点强人所难，但他又不得不这么做。无奈他盯上了路边的一个醉汉，可刚要动手的时候，前女友的妹妹小美
又出现了，计划被迫终止。在小美的邀请下，跟着他来到了家里。前女友之前给他买了一条领带，还没来得及送给他就分手了。小美整理东西时发现了这条领带，现在要代替姐姐送给强哥。从小美家离开后已经很晚了，可强哥还没完成偷东西的任务，不知不觉就走到了自家楼下，刚巧碰到了去买夜宵的姐夫，怕回家被骂，就来到姐夫家里避一避。趁着姐夫和大姨子在房间里说事的时候，强哥看到了桌上的苹果，下意识的就拿起一旁的刀切开了。好在这次不是黑心苹果，强哥瞬间也放松了许多。时间直接来到第二天早上，强哥在自家的沙发上醒来，可却在手上看到了昨晚切苹果的那把刀。他已经不记得自己是怎么回来的了，但妻子却告诉他，女儿的烧已经退了，而且精神状态好了很多。强哥便没有多想，而是和妻子一起给女儿洗起了澡。妻子却趁拿毛巾的时候，偷偷查看了强哥的手机，看到那条吊唁短信后，他才知道强哥去吊唁的是他没见过面的前女友。就在这时，姐夫敲响了他们的房门，一开门就看到姐姐捂着肚子在地上大叫着。强哥看着眼前的一幕，陷入了沉思，妻子的呵斥才让他恢复过来。几人立马将大姨子送去医院，可刚进大厅，大姨子就和其他患者撞在了一起，刚巧还被输液管缠住了脖子，眼瞅着就要窒息了。强哥下意识的掏出那把偷来的刀，割断输液管，大姨子这才躲过一劫。可接下来，强哥却看到了匪夷所思的一幕。这是一部需要屏住呼吸才能看完的电影，全片没有一个恐怖镜头，却直让看的人感觉毛骨悚然。这个女人竟然在医院的大厅内当场产子，身为妹夫的强哥直接被这一幕震惊的亚麻呆住了。可再一抬头，眼前的大姨子竟又变成了他去世的前女友。不出意外，大姨子流产了，可医生也不能确定原因，因为这种情况通常只会在受到外力冲击或者服用流产药物的情况下发生。很显然，大姨子都没有。一旁的强哥听后神色非常的慌张，他昨天听了妻子的话，为了把自己参加葬礼带来的煞气转移到别人身上，阴错阳差的顺走了大姨子家中的一把刀。没想到这种封建迷信的事还真的成真了，厄运竟转嫁到了大姨子身上。可事情远没有他想的那么简单。回到家后，妻子又发现女儿再次发起了高烧，两人匆忙的把女儿送去了医院。妻子则开始怀疑，昨天强哥并没有按照他的交代去偷别人的东西，他不停的埋怨强哥，去偷一个陌生人的东西就这么难吗？强哥一时间根本不知道该怎么解释，只好任凭妻子痛骂。可没想到这一幕正好被姐夫看到了，他是过来送刀的。之前强哥在大厅救人时，把刀遗落在了现场。本来姐夫就看着刀子有点眼熟，听到两人的谈话，立刻明白了怎么回事。妹夫竟为了自己的孩子，把厄运转移到他们家头上，这下两家的关系算是彻底决裂了。小慧也好像明白咋回事了，可女儿为何还是高烧不退呢？为了搞明白这一切，她来到了强哥前女友的葬礼上，询问前任的死因。小美说姐姐是自杀的，小慧还是没有任何头绪，但是暂时不让强哥回家肯定是最好的选择。于是有家不能回的强哥就一直在车里坐到了晚上。等人都走光后，他再次来到灵堂，刚巧碰到了守夜的小美，两人就准备在这里先对付一宿。可等小美睡着后，强哥竟偷偷来到了停尸房，对着前女友的遗体小声道歉，希望她能原谅自己。原来前女友之所以会流产，是他偷偷下了流产药，而强哥之所以会这么做，是因为当时他已经劈腿了，对象正是现在的妻子小慧，所以才分手刚1年，两人就连孩子都有了。这样看来，前女友上吊自杀和强哥有着脱不开的关系，因此他才不得不前来参加吊唁。忽然，强哥看到前女友的嘴角动了一下，接着尸体竟真的活了过来。前女友缓缓睁开了眼睛，嘴里还发出了婴儿般的叫声，很明显这是对强哥的挑衅，仿佛在告诉他盯上了他的女儿。强哥一气之下，用双手狠狠掐住了他的脖子，把前女友重新给杀死了。画面一转，强哥在灵堂醒来，原来这一切又都是梦。今天也是前女友的出殡之日，强哥和几个同学一起送走了前女友后，就再次回到了家中。女儿的病也好了，妻子在得知前女友已经被火化后，终于放心了下来，让强哥在家照看孩子，自己则要去重新找寻一下购物的感觉。妻子走后，强哥坐在餐桌前给孩子冲奶粉，可妻子却又悄悄出现在他身后，将姐姐家的那把刀刺进了他的脖子，鲜血喷了小慧一脸，可他却一脸淡定地说：小慧走后，强哥再次从睡梦中醒来，这里多少有点 bug 吧，冲个奶粉都能睡着，有点让人难以接受。但估计导演是想表达强哥对大姨子流产的愧疚之情吧。总体来说，强哥是一个恋爱期间劈腿的渣男，甚至为了摆脱前女友故意下流产药，导致了前女友的死亡。加上后来一系列的事情，内心的压力和愧疚让他出现了很多幻觉。只是不知道电影最后他看到女儿无意识的眨眼，是不是也是幻觉？因为这是前女友最习惯的动作，有没有可能是前女友的灵魂转移到了女儿身上，而女儿的康复也是这个原因呢？